大家好，我是开卷人王洛勇。说到李白，相信大家一定是再熟悉不过了。杜甫夸他是“白也诗无敌，飘然思不群”。苏轼曾其有“因委绝世之姿”，余光中凭借他袖口一吐，就半个盛唐。这样一位伟大的诗人。 也是画家争相描绘的对象啊。今天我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南宋画家梁楷笔下的李白行吟图。李白是大家心目中的诗仙呐。画家梁楷将李白置身于几乎空白的背景当中啊，只用寥寥数笔就勾画出了一个洒脱放达的诗人形象。 我们看着画中的李白，身着长袍，脚上似乎踩着一对木屐，抬头仰望，仿佛正是李白诗中的“脚着谢公屐，身登青云梯”的瞬间。画家梁楷在简练写意的用笔和浓淡相宜的色墨中，赋予变化，神形相通啊！今天。 峨眉山月半轮秋，影入平羌江水流。夜发清溪向三峡，思君不见下渝州。 欲渡黄河，冰塞川，江灯太行，雪满山。行路难，行路难，多歧路。 Thank you.
风破浪会有时。